大家好，我是陈医师。今天我要讲的是各位家里的那张餐桌，甚至是可能会解决你家里几十年争吵的大问题。在开始之前，我想请正在厨房洗碗的妈妈，或者正在客厅看电视的阿公，先把手边的事情停一停。我想请大家回想一下昨天晚上，或者是刚刚吃完饭的那一幕。桌上剩下了半条干煎虱目鱼，虽然冷掉了，但皮还是金黄酥脆的，还有半盘炒高丽菜，油亮亮的，还有那锅总是煮太大锅，怎么喝都喝不完的萝卜排骨汤。这时候我们家里那位辛苦了一辈子，最懂得媳妇从苦日子熬过来的妈妈，或者是慈祥的阿妈，看着这些菜眉头皱了起来。他的眼神里满是心疼，手里拿着保鲜膜，正准备像对待宝贝一样把它们包起来，嘴里念叨着：哎呦，这么好的鱼倒掉会被雷公打。可是就在这时候，刚下班回来的儿子，或者是那个讲究养生的媳妇，突然冲过来说：妈，跟你讲过多少次了，隔夜菜有毒，里面都是亚硝酸盐，会致癌的，倒掉啦。阿嬷的手僵在半空中，很委屈。现在的年轻人就是浪费，我吃了一辈子的隔夜菜，身体不也硬朗得很，就你们规矩多。各位，这一幕是不是太熟悉了？但是陈医师今天要非常严肃地告诉大家，你们两边都错了。年轻人错在把亚硝酸盐妖魔化，把好好的食物当成毒药，而老人家错在完全低估了冰箱里那个看不见的隐形杀手。就在去年夏天，台中有一位很会做饭的王阿姨，为了省那一点点咖喱鸡，想说咖喱越煮越入味，就在室温下放了一夜。结果第二天热给孙子吃，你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吗？不到中午，救护车的警笛声划破了巷弄，王阿姨和孙子两个人上吐下泻，拉到虚脱，最后全被推进了急诊室。医生一查，不是亚硝酸盐中毒，是更可怕的产气荚膜梭菌感染。王阿姨躺在病床上，看着孙子插着点滴，小脸惨白的样子，哭着跟我说：陈医师，我就为了省那一顿早饭钱，差点把全家人的命都搭进去啊。各位老朋友，惜福是美德，但如果为了吸那几十块钱的菜，最后花了10几万的医药费，甚至赔上肾脏，赔上性命，那叫因小失大。如果你家里也经常为了剩菜留不留吵架，或者你也很担心隔夜菜到底会不会致癌，请在评论区打个1。今天陈医师要当一次剩菜界的包青天，把真相一次讲清楚。首先，我们要帮一位被冤枉了几十年的苦主申冤，他叫亚硝酸盐。很多网络上的文章，还有你们 LINE 群组传的长辈图，都把亚硝酸盐化成死神，说他吃多了会变胃癌、食道癌。来，陈医师把医学翻译成白话给你听。第一，亚硝酸盐其实是蔬菜的天然肥料。大家知道菜怎么长出来的吗？不管是哪里买的小白菜，都要从土里吸收养分氮肥。在这个过程中，就像人吃饭会产生力气一样，植物自然会产生一点点亚硝酸盐。就连你刚从菜市场买回来的新鲜菠菜里面都有，它是大自然的一部分，不是毒药。第二，它是香肠腊肉的防腐卫士。为什么我们过年吃的香肠，夜市的烤香肠是红色的？为什么煮熟的猪肉是灰白色的？因为香肠里加了亚硝酸盐，它不仅让颜色好看，更重要的是它能抑制一种超级剧毒肉毒杆菌，没有它，你吃一根香肠可能就中毒死掉了。第三，量的问题。科学家算过一笔账，一个成年人要因为吃隔夜菜吃到亚硝酸盐中毒，你需要一口气像大胃王比赛那样吃下100公斤的隔夜娃娃菜。这就像是被陨石砸中一样，理论上有可能，实际上根本做不到。
所以朋友们别再怕亚硝酸盐了，真正的凶手是你们肉眼看不见的细菌大军。想象一下，你做了一盘红烧肉，当你筷子伸进去夹的那一瞬间，你嘴巴里的细菌就搭着顺风车进到了盘子里。对于细菌来说，这盘肉就是吃到饱的5星级自助餐，有肉有油有水，太舒服了。我们要引入一个概念，叫危险温度带7摄氏度至60摄氏度。在我们台湾，不管是夏天还是冬天，室温刚刚好就在这个范围内。在这个温度下，细菌不是生孩子，它是细胞分裂。大家跟我算个数学题，如果你那盘肉上只有一个细菌，20分钟后变2个，40分钟后变4个，看起来不多，对吧？但是如果你把菜放在桌上，盖个防苍蝇的罩子，放了8个小时1晚上，那个细菌的数量会飙升到1600万个。各位，1600万个细菌在你的红烧肉里开派对，拉大便产生毒素，这时候你再吃下去，就算没有馊味，你的肠胃也早就变成细菌的战场了。好啦，既然知道了敌人是细菌，那我们就要用战术来对付它。陈医师教大家3招剩菜兵法，外加4种绝对不能留的黑名单。第1招跟时间赛跑，热菜直接放冰箱。这一条我知道很多阿妈会反对陈医师，热菜放冰箱，冰箱会坏掉啦。各位，这个观念是30年前老冰箱时代的产物了，现在的冰箱压缩机都很强。请记住，菜一煮好或者吃完饭，只要不烫手，大约60度，马上放冰箱，千万不要等它凉透。为什么要抢快？因为菜在变凉的过程，就是经过那个细菌繁殖的危险温度带。你等它凉了2个小时，细菌已经生了几百代子孙了。你是要多花几块钱电费，还是要花几万块医药费？第2招，严防细菌串门，冰箱分区管理。很多长辈的冰箱打开来像个垃圾场，生肉滴水滴在西瓜上，剩菜随便塞在角落，这叫交叉感染。请跟着我这样做，上层皇宫区放熟食、剩饭、剩菜、牛奶，这里最干净，冷气直接下来。中层过渡区放洗干净的水果蔬菜，下层贫民窟放正在解冻的生肉、生海鲜。关键动作，所有的隔夜菜一定要加盖子，或者用保鲜膜密封。这不只是防串味，这是给食物穿防护衣，防止空气中的细菌飘进去。第3招，不留活口，彻底加热。第2天拿出来吃，千万不要只是微波炉叮1分钟，摸摸盘子热了就吃，那叫给细菌洗温水澡，它们会更活泼。瓦斯炉加一点水，大火煮开，煮沸至少3分钟。微波炉中途拿出来搅拌一下，再加热，一定要热到冒烟，热到中心滚烫。大块肉像是卤猪脚、大鸡腿，一定要切开再热，不然外面烫死人，里面骨头缝里还是凉的，那里就是细菌的避难所。虽然前面教了怎么保存，但是有4种菜，陈医师求求你们，不管多心疼，吃不完立刻倒进厨余桶，绝对不能留。第1名，凉拌菜与淀粉类，特别是米面制品，包括凉拌木耳凉皮、凉面、炒河粉、米苔目。大家还记得宝林茶室案吗？那个夺走人命的邦克列酸 （Buncrolic acid） 最喜欢长在湿润有油的淀粉里，这种毒素耐高温。你就算第2天拿去煮沸100度煮半小时，毒素依然在，吃了直接攻击肝肾，致死率极高。记住口诀：凉拌没杀菌，隔夜就是毒。第2名，海鲜类鱼虾蟹。海鲜蛋白质很高，但也坏得最快。隔夜海鲜会产生蛋白质降解物，还会产生大量的组胺 histamine。很多老人以为是海鲜过敏，全身发痒、红肿，其实是中毒，而且那种腥臭味也早就没有吃的价值了。伤肝又伤肾，何必呢？
第3名半熟蛋、溏心蛋、温泉蛋。鸡蛋壳上很容易有沙门氏菌，如果蛋黄没熟，细菌就没有被杀死。蛋黄液就是细菌最好的营养液，放一晚上，里面就是千军万马，对老人、小孩这种免疫力差的人可能会引发严重的肠胃炎，甚至败血症，要留蛋一开始就要煮全熟。第4名，绿叶蔬菜、菠菜、青江菜。虽然我帮亚硝酸盐洗白了，但是绿叶菜是所有蔬菜里硝酸盐含量最高的。隔夜之后，它会变成黄褐色，软烂发黏，像吃烂草一样，维生素 C 全部跑光光。吃隔夜青菜就像花大钱买名牌衣，结果穿回来是一块破布，只有纤维没有营养。青菜一定要现烫现吃。讲了这么多，我知道很多阿公阿妈还是舍不得，我想跟你们说几句心里话。我们台湾的长辈都是从苦日子走过来的，在你们的骨子里，那份惜福爱物的美德是无比珍贵的。看到食物被倒掉，你们的心会痛，这我们都懂。但是亲爱的朋友啊，真正的惜福不只要珍惜那一粒米，那一根菜，更要珍惜你们这副用了几十年的身体，珍惜你们和家人在一起平安健康的时光。你想想看，那个咖喱鸡如果不倒掉省了100块，但如果不幸吃坏了肚子住院吊点滴，还要麻烦儿女请假来照顾你，那误工费、医药费，还有全家人的担惊受怕，这笔账咱们精打细算了一辈子一定算得过来，对不对？不做饭的时候量力而行，吃多少煮多少，这才是最高级的节约，也是最高级的养生。那个潇洒倒掉剩菜的转身，不是浪费，而是对生命的尊重，是对家人健康的负责。希望这套陈医师为您量身打造的隔夜菜保命指南能真正帮到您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影片对您有帮助，解开了您多年的心结，请不要吝啬帮我们按一个大大的赞，订阅我们的频道。更重要的是，请把这部影片分享给您的好姐妹、老邻居，还有那些特别舍不得剩菜，总是把冰箱塞得满满的长辈们。您的一次分享可能就是一次善意的提醒，可能就避免了一场食物中毒的悲剧，挽救了一个家庭的幸福。我是陈医师，我们下期见。